来看一个女性的励志的故事，这是发生伫台北市。台北市南港分局的侦查队长曲桂美，伊是目前台北市唯一的女侦查队长。真少人知影讲，伊较早其实是伫警大福利社里卖饮料。伊是在即摆先死了，翁某两个人前后考这个警大，顺利变成警官分发服务。因拍拼的过程是警界一段浪漫又个励志的故事。不管是国际骇客集团险啊骗走名称，也是企业界的资产，将被害人把过安尼赔感情的骗子，也是这2年来重点伫追查的车手集团，拢闪袂过共一位女警的掌案。车手在 ATM 领钱的时候，必须要拍视讯回去给他的车手头。面对镜头伫讲话，这个是台北市警察局为女性的侦查队长曲桂美，警大69期刑事系毕业，前后伫刑事局台北市刑警大队南港分局侦查队服务。这个过程，伊是真拍拼。伊本来伫警大福利社服务，后来被调到秘书室做文书的工作。囡仔大汉了后，才考入警大，伫查甫较济警界服务，利用女性的特质，掌握办案过程真侪线索，找出线索了后，顺利破案。